长驱直入，势不可挡。 本场比赛，19岁小将冯建航，技术核心为散打，他的对手是绰号“石头人”的陈磊，来自于狮子星综合格斗俱乐部，实力彪悍。两位选手年龄相差14岁，究竟谁的实力更胜一筹？答案即将揭晓。我叫冯建航，来自徐州兄弟搏击俱乐部。我是陈磊，来自湖南常德。 状态非常好，一定会给大家带来一场精彩的比赛。好好准备，我们赛场见。 JCK 战决城2024赛季第7战众神归位，怒海争锋。我们又来到了另外一场分区赛的首轮对决，羽量级的对决。首先出场的，石头人陈磊，陈磊年龄33岁，身高1米75，臂展1米73。职业大赛的整体战绩11战9胜2负，来自于狮子心综合格斗俱乐部的他呢，其实啊，真的是在。 今年虽然我们有阿木啊，在等下我们的联合压轴，但是呢，我们看到陈磊，我们心里边其实也是有着类似的感动。寇老师，确实，我们看陈磊也是一位非常，应该说资历非常非常丰富的一位老将啊。此前呢是在国内和国际的大赛当中都取得过非常好的战绩，而且我们看到呢，他之前所有的比赛获胜是全部终结对手石头人的这个绰号啊，应该说是人如其名。 比赛呢打起来，啊，非常的坚韧，即使是遭受了非常大的区别，但是我们从他脸上从来都看不到痛苦的表情。是的，那么对于陈磊啊，他的这个格斗风格可以说不能说是老派，因为毕竟33岁也不老。但是为什么我们会提到老派这个词呢？会说是，因为他的对手冯建航是19岁，双方的年龄差了14岁啊。是。 在称重的时候呢，陈磊其实和冯建航呢互相都是表示了尊敬，这也是让我们当时觉得哇，真是有这个武者之心啊！你虽然比我小那么多，但是呢，我还是非常尊敬你，我希望你好好准备。是。那么同样，冯建航也是非常尊重这位前辈，这就是石头人陈磊，欢迎回归。 下面时间，掌声有请他的队友，来自于中国的红方选手冯建航。今天陈磊的对手，我们看一下，是一位非常年轻的小将，今年只有19岁，那双方的年龄差距呢，达到了14岁之多。 冯建航啊，年龄19岁，身高172，臂展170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散打小将，啊，此前的综合格斗战绩呢也是非常的优秀，我们看到16战啊拿到了12胜4负5 KO 的战绩啊，这场比赛呢是他首次登陆 JCK 的八角笼，来自于徐州兄弟搏击俱乐部。是的，那么对于对手陈磊来说呢？ 他说啊，我的对手陈磊啊，打过很多顶级的比赛，也是非常的优秀。但是呢，我要终结我的对手，因为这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。而且呢，你要去想要成为一个冠军，你首先要击败一个冠军。没错。那么对于他自己目前的训练呢，说我一天啊训练是1天3练，强度也是非常的大。啊，对这场比赛 KO 是最好的，但是呢，我会拼尽全力赢得胜利。而且在上一场比赛呢，他说我自己打的还是蛮艰难的。 对于他之前转型综合格斗之前的成绩呢，散打省呢拿到过省的散打比赛，拿到过省比赛的前3名，还有自由搏击及拳击也都拿过其他赛事的冠军。对于他的爱好呢，说美食、电影、旅游，可以说现在新生代运动员呢，还都是非常热爱生活的小将啊。我们看到这是19岁的冯建航将要对阵老将陈磊。
们看一下双方的数据对比，双方年龄相差确实是14岁，在身高和臂展方面呢，陈雷有着一定的优势。我们把现场交给阳光。本场 JCK MMA 羽量级的比赛交锋，蓝方选手身高175公分，臂展173厘米，体重66.5公斤，年龄33岁，来自于狮子星综合格斗俱乐部。MMA 综合格斗战绩11战9胜2负。那么今天晚上是他的 JCK 战决城的首秀，他就是来自于中国的蓝方选手石头人陈雷。与他对应的红方选手身高172公分，臂展170厘米，体重65.34公斤，年龄19岁，来自于徐州兄弟搏击俱乐部。MMA 综合格斗战绩16战12胜4负，5次 KO 对手，同样是他的 JCK 战决城的首秀，他就是来自于中国的红方选手冯建浩。本场比赛场上裁判王金刚，下面比赛正式开始。快点 ！No elbow, no low blow. Watch your finger, watch the back of the head. Okay, top glove, back. Good luck. Timekeeper, ready, fight! 分区赛的首轮对决，羽量级陈磊对冯建航第一回合。啊，我们看这是一场老将对新秀的大战。是的，双方年龄差距14岁。是的，因为现在啊，我们看到，在中国格斗啊，他的技术是日新月异。哎呀，直接开场的爆摔！哎呀，我们看到这个空点抓得太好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现在陈磊处于上位，陈磊呢在缠斗方面呢是非水平是非常高的一名选手。这是我们看，哇，在上位的压制的时候，这个砸拳真的是非常的重。在右下角我们看到身着白衣服的呢是场外指导，是著名的华秀出推广人赵岩。啊，上位的砸拳陈磊啊，我们看到每一次都是带着这个风声打出去的拳头。是的，刚才那个空点确实抓的是太好了。是。啊，这个应该是一位老将啊，常年在比赛当中征战所积累出来的经验。是的，那么侯宇老师有一个说法，我不知道你是怎么看。比如说呢，什么叫做武技的最高的展现形式？就是你在激烈的比赛当中，你还能够去用出来接近于形标准的技术动作。啊，没错，其实这样的一个说法，包括在很多的武道当中都是存在的。看到陈磊在比赛里面开场之后啊，确实是抓住空点，一直是没有给对手任何的机会，上位的压制很严。是的，这场比赛是一场羽量级的对决。嗯，上位砸拳，我们看下位的冯建航目前被压制的还是很死。是的，因为现在呢比赛是刚刚开始1分多钟啊，所以说双方身上呢还都不湿滑。没错，所以说对于我们可以听一下这个，我们因为刚才那一下，回头大家再去看啊，大概是发生在15秒钟之前 啊，确实，就是如果你不知道在场上的选手他的打击有多重的话，你就刚才听那一下就好。太可怕了，我们看到刚才的那个重重一拳砸到地板上，我们看还在砸，连续的砸拳，陈磊的拳头处于一个半防守的位置。哦，看到比赛结束了，哇，比赛结束了，比赛结束了，石头人陈磊强势回归。哇，这位老将啊，真的33岁的老将，在自己的回归战当中打出了人如其名一般的拳头。是的，但是呢，对于陈磊来说，在未来还会经历更多的挑战，因为现在是32进16，因为我们是两个轨道上升轨道，可以进入到最后的百万之争的8强8人之战。没错。那么，作为陈磊这个轨道呢，是要和其他的年轻选手啊同场竞技。我们看，非常重。非常重，确实，我们看每一拳直接就是拿着这样的终结的方式抡出去，啊，而且有一些绕过对方的防守，直接砸在对方头上。是的，确实太重了。快点！对于陈磊来说呢，他要去进行32进16，然后再去进到32人的前四，才能够去进入到我们最后的8人的赏金黄金大战。非常简单。
恭喜陈磊。下面宣布比赛结果，本场男子 MMA 综合格斗规则羽量级比赛的最终结果为：来自于中国的蓝方选手石头人陈磊，第一回合1分49秒 TKO 获胜。掌声请出颁奖嘉宾高帅先生。